走了，不好吃吗？嗯，没有啊，我就是想想衣服上的事儿。那都是白浪该想的事儿，你就踏实等着收钱就行了。嗯，话是这么说，但毕竟我已经加入进来了嘛，总是想多做点什么，多挣点钱嘛。你就是从小干什么都较真儿，我记得你初中那会儿就是，那会儿你跑800米不行啊，结果每天放学就在那绕着操场在那练。 考试非得拿个100，真服你了。你是真笑话我？怎么会啊？那时候咱们班好多男生都议论你。议论我什么？偷偷喜欢你呗。聊谁跟你最合适？<笑>这帮人没一个正经。<笑>那谁跟我最合适啊？哎呀，都在那瞎聊。 哎，对了，宫墙又结婚了，没发请柬了吗？没有。娶的是6班那个李晨，还挺幸福的，两家都知根知底儿的。嗯，挺好的。哦，还有王鹏，那小子都结婚了，娶的是咱班郝倩倩。这小两口你知道吗？感情特别好。哎，你说真就怪了，就咱们同学结婚的，你没发现过得都特别幸福？还有那个于洋，娶的是2班的那个。 今天这么多人结婚吗？哦，到年纪了呗。我身边好多人都是咱们这个年纪结婚的。你说要赶上什么当兵的、当警察的，同事们都过来，多热闹呀！年轻人求婚的浪漫花样也多呀。对啊。你明白了？不是，我刚想到的。你看，我们把广告发到咱们同学群里，然后同学的同学也能看见吧？ 那不就来生意了吗？那肯定能赚到钱啊！还真是吧？那麻烦你帮我发点广告呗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<笑>刚才你说明白什么东西？啊，没事，我说菜挺好吃的。哦，好吃。这个呢，就是我做的婚礼策划方案。 以后你们两个出去就拿着我做的方案拉活，听见了吗？哎呀，迪姐，自从你来了，咱们公司咱们小城故事多，真有点风生水起的意思了。别拍马屁了，咱以前生意咋了？这么多年亏待你了？我的意思是，迪姐来了之后，咱们公司就多了一份独特性。闭嘴吧，不说话没人把你当哑巴。不过事先声明啊，来事儿呢，我只负责吹唢呐。 其他的事情我不管，不过婚礼这一块，我可以帮你们拉活。你怎么了？我已经广撒网了，在我的小学、初中、高中群，还有民乐群里面，全都发了广告。现在我们就坐等消息就可以了。你别急着否定我啊，毕竟我的客户群比你们两个还多两块呢。你不是上了初中就不念了吗？自信点，他连初中群都没有，我有。 你有咋了？你有你不也职高一业吗？我上的那叫社会大学。不过不是我打击你啊，你说的这些基本没啥用。行不行的，拭目以待呗。我们的设备呢是全市最好的，您看一下这个，这个是我们对未来婚礼布置的设计效果图，团队都是从上海请过来的。 而且我们的工作人员都很专业的，之前我们公司也在争取办过几次婚礼，我们合作的都很愉快，所以我们特别希望能成为咱们酒店的独家婚庆。你这个图啊做的不错，但是如果按你这么说一整的话，成本立马就高了。